咱条件就这样。对，除非你这个，其实你这个可以改善的，做后肩构造不行。先肩构造把它堆起来，然后基础就做好。没有海绵，这么混蛋。可以啊。还是一圈的血。只能再说一遍了。你又没跟人家。好，我们。姐姐，那我们到楼上等。好的。一个没钱，没钱我们就人少一点。今天怎么这么多人呢？我这个好。2点了。哦，都是这样。那过后第二天就好。深圳2度。我说你冲我的。可以啊。我帮你冲，我帮你冲，我帮你传。要真。是没。我的充电器坏了，然后我自己都只充到70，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断了。有反应，高位反应。找出来一点点。哎呦，别看着主要是谁身重就身份证掉。主要是到现在都没有写干净，就是在学校里自己考的。主要是我们不可避免，穿越的天。有一点时间的。时间是在韵达。我这是谢谢我的。女的。
荒芜的看家，不做挣扎。年轻的。上次买的老师是可以的。他是总监，我可以试看看。那谁是总监？他说他也是总监。